鼓励了我去更加主动地去发表自己的看法。去到最后一次 discussion 的时候，我记得我是整有少少好像不舍得这样。这个计划呢就有两部分的。首先呢就是帮一些基层家庭的小朋友去做一些功课的辅导，其次呢就是跟其他参加这个 program 的同学仔对于时事做一些 discussion。我一开始就觉得真的很新奇啦，没想过原来这个讨论环节原来是没有一个标准或者固定的答案啦。咁就同我哋可能准备考试啊，或者是学校的小组讨论咁样，系一个有一个好大的差别啦。咁我哋系按住呢个讨论的一个主题咁去自己去定立一啲方向啦，咁就可以俾到一个更加大的自由度去俾我哋呢啲participants 啦，咁就可以讨论得更加富啦，同埋都会令到成个讨论环节的弹性是更加大的。在这讨论的时候是不会有一个 guided question 的，就反而只是多一个题目给我们去思考啦。那一开始讲的时候呢，我就觉得很空泛，因为不知道讲什么好，但是谈一下就会发觉，因为它一空泛就令到每个人都有从不同的角度去看这件事，那就反而令到我们有很大的空间去讨论啦。那还有令到我们不会说被一个框框去框住我们的想法或者我们思考的方向啦。咁同埋另一样嘢就是因为佢冇 guided question， 就令到我哋唔会话惊离题啦。咁有啲咩想讲都可以分享嘅，咁就令到我更加踊跃去发表我自己嘅睇法同埋意见咯。呢个计划可以俾我同其他学校嘅同学交流一下啦。咁呢一个机会咧就系我平时喺学校唔会有嘅。咁同埋就係同其他人交流一下，你就會發現到有啲point 你之前係唔會諗到㗎啦。同埋呢就係可以從唔同角度去睇一件事。咁我好記得呢，我第一次 discussion 嗰陣呢，我就有啲驚啦，同埋有啲緊張，因為我不嬲都覺得自己講嘢唔係好叻啦，所以我就會擔心呢，我會喺個 discussion 嗰度唔係好識點樣發表自己意見啦，或者人家问我问题的时候就不懂得怎样去回应。还有因为我一向都对时事不是很留意，所以我就有点担心会不会在 discussion 的时候我的 groupmates 讲到的东西我是完全没听过，那就可能会回应不到。但是通过这四次 discussion 之后，我都发觉其实我的 groupmates 是很 friendly 的，还有他们在很多方面都有认识，所以他们讲的东西是启发了我的思想和我的兴趣去 explore 多一些我之前未听过的东西，还有我都是很 eager 地去 participate in the discussion 里面，因为我真的很 enjoy 的过程，还有可以通过同人聊天这样去识多一些东西，是会令到我有很多得着。在全部的讨论环节里面呢，我都是非常之乐在其中，因为我们全部组员都是很投入啦，去贡献自己的所思所想。我听到很多我从来没想过的点啦，都给了很多新思维和新启发。我觉得这个讨论机会其实是很难得，因为即使在学校我们是可以跟同学或者跟老师去讨论这些时事议题啦，但是我们很少会有一个钟头的时间让我们全副身心地去投入在这个讨论里面。所以我觉得今次的计划是给了一个很难得的机会给我们。这个活动呢其实都包含着一个mentorship 的活动啦，就是我们可能中学生这样啦，就会有一个小学生的 mentee 啦，我们可能就会定期用 WhatsApp 去联络甚至是打电话啦，就都帮下他们在这几个月停课期间的一些遇到的困难或者功课上的困难这样。其实这个活动都是给我们去更加去熟悉回去明白这个在网上怎样跟我们小过我们的小朋友去沟通，甚至是在人生路上或者学业的路上去帮助他们，去给一些指引他们这样。本身都很喜欢小朋友，都有打算可能考完公开考试或者读大学的时候就可能帮一些小朋友补下习这样。我觉得用自己有能力的时候帮下人都是一件好事。这个 activity 其实是 improve 了我很多，因为不单止是令到我没那么被动，因为
我每一次都会发表自己的意见，而且去到最后的 discussion 是比第一个 discussion 主动了很多，所以我现在都会在发表自己的想法的时候是不会那么 self-conscious 这样去讲自己的想法，而且它也都令到我对不同方面的兴趣都大了，即是我会想主动这样去上网找一些关于我不识的嘢，或者主动去留意多啲身边嘅新闻，咁样去到令自己识嘅嘢都广阔啲。我和组员一共就有过四次讨论，我记得我们第一次的讨论就是围绕停课期间学习平等性的话题，我们就谈到关于电子在疫情底下电子学习的一些不同的影响，甚至是这个电子学习趋势的转变样，我们大家都是可能对这个的讨论的一个本质就不太熟悉，可能我们对时间分配和一些对持份者的影响都不是很熟悉啦。咁原来即係后面先发觉到，原来网上学习即係电子学习都可以对政府啦、家长啦、学生啦同埋老师都会有唔同嘅影响喎。咁都喺我自己都喺其他组员嘅分享入面，咁都学咗唔少嘅嘢，同埋有啲新嘅观点咁样啦。咁最后一次就比较特别嘅。我哋同组员事先呢就讨论一个我哋感兴趣嘅话题啦，然之后再搵资料，最后就係一个钟头嘅时间入面去贡献我哋嘅所思所想。咁当时嘅主题呢就係讲緊喺疫情底下，其实係我哋就定立咗三个行业啦，咁就係佢哋呢啲行业係受到啲咩影响，或者係佢哋受到可能疫情嘅影响係大唔大咁样啦。咁我就都听咗好多同学嘅分享啦，我哋都有倾到旅游业啊、医疗业啊同埋教育界咁样佢哋唔同嘅影响啦。咁见到大家其实我哋都是之前已经参加过三次的讨论环节，在第四次其实我们都有一个很明确的讨论方向，还有我们都可以将一个钟的讨论的这个时间都分配得很好，就差不多是平均20分钟就讲一个行业这样。所以大家其实给的例子还有这个讨论的内容都是对我来讲就非常之丰富和深刻了，就希望大家都是会支持 eEquity 这个活动啦，就如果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去到去网页查询这个活动的一些详细的资料了。